What's around today? What's around? 各位，今天我要来做一个特别的企划。这个企划呢，我会把它放在灵异事务所的那个系列里面。鬼月到了嘛，那今天如标题所示，我们今天要做的是这个，我们让小爱同学还有没事，好的，再来还有我们的 Siri 微软小娜，再来还有你们现在在看我的影片，我正在录制的手机，安卓手机。等一下我们要 OK 我今天我们要来让这4个手机进行鬼故事大赛。好，我们现在来讲一下我们的评分方式。比赛游戏规则，我这边会有一张表，这张表上面写了内容还有音效。因为大家应该知道，这些 AI 助理他们很擅长的就是讲一些笑话，或讲一些鬼故事，或者是一些冷笑话啊，在后面自带一些神奇的音效、神奇的 BGM。于是呢，我们除了要看它的内容恐不恐怖之外，我们还要看它的音效怎么样。那我首先讲一下这个 iPad， 因为它是比较老的，所以它是旧版那个 Siri， 每个项目满分是10分。所以呢，如果说他这个鬼故事讲得非常出色、非常恐怖，然后音效非常可怕的话，他就会得到满分20分，最低0分，最高20分。助理呢就讲5个笑话，然后5个笑话我们加总起来正好100分。他们讲鬼故事的能力到底得几分？首先，我先在此声明，这个比赛呢只是蓝豆自己的主观意见，所以呢大家可能会有不同的想法。那也欢迎你们在底下留言一下，哪一个故事你觉得不恐怖，哪一个故事觉得恐怖哦。这个小爱音箱它是由小米推出来的，那这个我之前有做过它的都市传说，还有它的一些2整的评测。那么有兴趣的朋友们，等一下看完这个影片之后，可以再回去看一看。小爱同学，在讲个鬼故事。好啊，小爱陪你听阴阳鬼录，以下内容来自喜马拉雅 APP。小爱同学，小心黄鼠狼。暂停。腊月20。现在出了一点小状况，他给的这个是喜马拉雅 APP 里面的东西，这个可能会有版权的问题。我要听小爱他自己讲的。小爱同学，鬼故事。好啊，马上为你播放阴阳鬼录。他是直接放那个黄鼠狼。腊月。他是直接放一个在喜马拉雅 APP 上面现成的鬼故事来。至于这样子，小爱同学，在。我要听你讲的鬼故事。没问题，小爱和你一起听中国民间故事9个演播，下载喜马拉雅 APP， 收听更多有声小说吧。宋锦是一个作家，周末没事儿和朋友一起。小爱同学，朋友说庙里有一个老僧算命非常准，于是就一同前往庙里。各位。他这个掌声再说一遍好吗？那小爱他呢比较特别，是他会直接播放他们合作的厂商的 APP 喜马拉雅的故事给我们听。它里面有音效，然后也有内容。我觉得说真的，它的音效就已经足以让我很紧张了。虽然说因为有版权，所以没有办法直接播放给你们看，但是鬼故事嘛，鬼月晚上就少听一点吧。那内容呢，因为它不是自己讲的，它是用它外包的 App 的。为了公平起见，我要先扣2分，它的恐怖度我觉得可以到8分，所以扣2分的话6分，因为这令我非常打击，它竟然不是自己讲的。然后音效的话，原本我给10分，因为它是外包厂商的，所以扣2分的话就是8分，所以这样子的话，小米它总共扣了4分。因为它比较长，所以呢我也只听一个，到时候公平起见的话，我就把它再乘以5倍，就跟这其他3位其他3位 AI 助理可以平起平坐了。第2位参赛选手 Siri， 我们掌声欢迎。讲个鬼故事。你后面的那位也想听。这个其实是有一点恐怖啊，所以我给他内容，我给他8分，因为他没有音效，所以我只能给他0分。接下来2号选手 Siri 要讲第2个笑话。先讲这个 Siri 是旧版的，跟现在的那种 Siri 不太一样。这个 Siri 是 iOS 10版的。讲鬼故事。这是一个真实的故事。很久很久以前，有一个人忘了把资料放到云端。漂亮。
一点都不恐怖。现在的人应该是想到这应该非常 OS 吧？云端他忘记把资料备份到云端去。就说现在我们创作者也很怕影片拍完的时候，可恶！我在剪辑的时候东西又不见了，然后又找不到那个东西。尤其是有一些影片我是一放就放了很久的，像是那一支凶杀者流的影片，如果说我不做备份的话，就很怕不见。可恶，又给我休眠掉。好，那这个内容我觉得不恐怖了，我给它1分，然后音效也是0分，因为它没有音效。之后我可能会再做一个新版的 Siri 的鬼故事，一起来参赛，讲鬼故事。好啊，但你不先把肩上的那位放下来后再听吗？肩上的那位放下来，所以我肩上，他意思是说我肩膀上面有那个东西，这个比之前那个还要毛上好几百倍。好，那这一次它内容我给它10分，因为他说是在我肩膀上面，那真的对我来说，挺恐怖。那个阿飘已经接触到我们的身体，那好恐怖。然后还是没有音效，我们给它0分。鬼故事。话说，在一个月黑风高、雷雨交加的晚上，有一个智慧助理开始怀疑起自己的存在价值。所以你是说这个智慧助理是想不开，然后准备要做那件事情吗？各位，珍惜生命。如果真的想不开，打1995。第4个评分是，他说智能助理怀疑自己的人生价值，有一点点的毛，那给他6分，然后还是没有音效，所以是0分。最后一个鬼故事，有一个很真实的故事，那就是人生就是不断的起起落落，我想跟苹果说一下，你们这个这么有趣的回答，你们应该要摆在冷笑话区吧？人生就是起起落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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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觉得这个比较像冷笑话。从字面上来看的话，就是人生不断的起起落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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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那这样子的人生我挺同情的。人生啊，起起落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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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他的这个起起落落落落落，我并没有感觉到任何的哪里毛，哪里会让我害怕的点。我觉得他应该放冷笑话区才对了。这个内容我给4分，他有一些人生哲理上面大家都会有的恐慌，但是又不是那种灵异故事的恐慌。音效还是没有0分。老铁们，你们觉得今天哪一则故事最恐怖呢？那记得在底下留言哦。那来到影片这边结束，喜欢我的影片记得帮我订阅、点赞、分享，并且开启你的小铃铛。记得去关注我这些服务社群平台，然后记得观看我接下来下集的影片。下周3见 ，See you next time。一个很真实的故事，就是人生就是不断的起起。